金刚狼中，狼叔的超能力是治愈。在四肢受伤、遭遇枪伤时，能够迅速的自我愈合，甚至在核爆炸中也能幸存下来，是不是很羡慕呢？如果人类真的可以拥有电影中的治愈超能力，世界会是什么样子的？其实，在我们大自然界，就是有很多这样的生物存在，让人羡慕妒忌。人往往在这个社会上受到了太多的攻击，而往往这些攻击需要治愈能力的人，往往需要的是心灵上的治愈。但动物们生存在这个社会上，生存在这个大自然中间，它们往往是需要身体上的治愈。大家都知道很多动物在大自然界都是存在天敌的，身边也会有很多变幻莫测的危险存在。在大自然的食物链中，处于底层的动物在满足温饱的同时，还提防高阶动物的捕食。也因为这个原因，很多动物拥有超强的治愈能力。蝾螈其实在世界范围的分布十分广泛，在湿润的亚热带地区经常可以看到它的身影，而且种类已经多到几十种。它身上没有鳞片，皮肤比较光滑，舌头又小又厚，是较好的观赏性动物，不少人将它当作宠物来养。蝾螈的四肢不发达，视力也比较差，捕食的话，它主要的食物来源是昆虫、蠕虫、蜗牛和一些小动物。蝾螈也会吃它们的同类。说到蝾螈，不得不谈到它的再生能力。再生能力指的是它的治愈能力。这种动物就算是被切掉四肢，最后还是会长出来的。最令人感到震惊的是，就算是我们将蝾螈的脑袋切下来，它也还是会长出来的，是不是觉得特别的神奇呢？据说，就算是将蝾螈切成100块，它最后也还是会长出来的。蝾螈的生命力十分顽强，得益于它强大的治愈能力。蝾螈体内有一种名为巨噬细胞的免疫细胞，这种细胞就是蝾螈强悍的再生能力的终点。一旦没有这种细胞，蝾螈就会失去再生能力。蝾螈的再生能力甚至能使它受伤的部位是不会留疤的。它的再生能力接近完美的修复了受伤部位。如果未来将这种能力运用在人体上，将会使人类十分受益。海星，大概有很多人都曾经对海星抱有长期的误解，以为它是珊瑚类似的一种海洋生物。这样想也是情有可原，因为海星长得实在不符合我们对动物的普遍认知，看上去没有眼睛，也没有脚。没有脚其实也没有什么，难道我们连海星的嘴都找不到？再加上海星往往是五角星形状，还五颜六色的，实在怎么看怎么像珊瑚的一位好基友。话说回来，海星属于能迅速再生的动物之一。你切断它一只触手，过1个月，你会发现它又长出了一条新的触手。如果切得好，切下的端枝恰好带上了中央躯体的一小块，那么端枝本身也能长出一个新的海星。海星的这种再生能力来源于它躯体内的后备细胞，这些细胞中包含身体所失部分的全部基因。一旦受伤，它的后备细胞就被激活了，通过和其他组织合作，可以让海星重新生出失去了腕或其他部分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对海星恨之入骨，但是它会再生，你能拿怎么办？关于海星治愈，有个故事想跟大家分享。有一天，渔夫网鱼总是网到海星，他们就把海星切成小块，再丢回海里，以为可以杀死它们。没想到，后来海星却越来越多。涡虫，涡虫是一种比苹果种子还小的生物，虽然小，它却有一项令其他动物都羡慕的能力。它的治愈能力用枪已经不能够用语言表达，可以说得上声彪悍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这不但要从它的治愈能力说起，还要说起它的记忆能力。据说，如果你将涡虫切成10几块，最后它不但能愈合得非常好，还会将之前的记忆保留着。光是切成好几块就够好受的了，居然还可以保留着原先的记忆，真的是彪悍啊！早在几十年前，研究人员就已经知道，帮助涡虫再生的是一组被称为 Neoblast 的非特异性干细胞，但具体是哪一种 Neoblast 细胞发挥作用，却不得而知。这种 Neoblast 细胞表面有一种特殊的蛋白质，这种蛋白质与名为视块膜蛋白的细胞表面分子很相似，而视块膜蛋白被认为与人类癌症有关，它们会让肿瘤细胞发展到身体其他部位。目前尚不清楚为什么这种蛋白质如此重要，但看来似乎与细胞间通讯有关。视块膜蛋白能穿破癌细胞，或许这也意味着它能让细胞达到涡虫需要修复的地方。壁虎的治愈和别的动物不太一样，它是自己断尾。当遇到危险时，壁虎深知保命要紧的道理，于是就自行断掉自己的尾巴，然后迅速逃跑。而壁虎体内存在一种激素，可以促进尾巴的重生。当尾巴断掉，是就会自然的分泌，等尾巴长出来，就会停止分泌。这种类似分身术的逃生，老王也好想要啊。可惜人类在进化的过程中，逐渐的尾巴就消失了，而且我们体内也没有可以使尾巴重生的激素产生。
螃蟹。到了秋天，螃蟹特别的肥，蟹黄特别的香。但是其实我们抓螃蟹的时候也是需要技巧的，因为它和壁虎一样，也有类似分身术的逃生本领。只不过螃蟹是断肢逃生，而非断尾逃生。当遇到危险时，螃蟹体内有一种区别于其他动物的肌肉，自己截断一只，然后还有一种特殊的门，可以闭关断肢处，并且厉害的来了，它的血细胞会产生蛋白质，迅速的重新开始生长新的肢体，感觉比壁虎的操作还要溜。如果我是哲学家，我会跟大家说，我们应该学习螃蟹容易舍弃，就如螃蟹自己截断一只，迅速忘怀伤痛，就如特殊的门关闭断肢处，重新开始。而我只是一个热爱生活的人，我只想告诉大家，希望大家在生活中不必面对需要使用这种本领的事情。如果不幸遇见了，螃蟹都能做到，我们也可以，加油！蚯蚓，蚯蚓也就是大家说的地龙。大家都知道蚯蚓是可以快速治愈的。蚯蚓是由100多个体节组成的，没有骨骼。当它被切成2段之后，身体的肌肉组织会立即收缩，而其中一部分肌肉会迅速的进行自我的溶解，是个多么伟大的牺牲精神啊！然后形成新的白血球进行凝聚，伤口就会迅速的进行自我愈合。蚯蚓对人类的贡献是很大的，促进土壤的疏松，加快不可降解物的分解，是一个合格的分解者。但是蚯蚓也很可怜，因为其快速重生的特性经常被用来做再生实验。海参，相信大家都吃过海参吧，而且含有的营养成分非常高。海参虽然生活在海中，但它却不会游泳。海参的前进方式是用管足和肌肉的伸缩，在海底蠕动爬行。可以想象，那个速度可以说是非常缓慢的，1个小时移动距离不超过3米。海参有一种独特的本领，当它在受到刺激或遭遇到不利环境时，身体就会强烈收缩，把有毒素的内脏从肛门排出来。这种现象称为排障。当刺激或不利环境消除后，排去的内脏还能再生出来。在海洋中，海参从不会主动的去攻击其他动物，但是它却能凭借排障来保护自己。当有遇到敌害的攻击时，海参就会将其内脏和卵排出，以迷惑敌人，供其饱餐一顿。它借此机会逃生，然后在特殊的环境中，经过几个月的休养，就会长出一副新的内脏。海参还有很强的再生力，若将其切成2到3段，带有部分蟹质腔的片段能再生成一整体。若将海参的肉刺切断，5到7天后会出现小的隆起，30天后会长1到2毫米长。若将它的管足切除，约7天后伤口会治愈并尘土起伏。这些海参可厉害了，原来它们深藏不露，有这么多的特异超能力，是不是觉得特别神奇呢？章鱼，来看看最聪明的无脊椎动物吧。大家都知道章鱼要逃走时，会像忍者丢掩埋弹一样喷出墨汁，把自己藏起来。事实上，墨汁除了沿着视线，还藏有另一个秘密机关，那就是让外敌的嗅觉迟钝，难以探测出章鱼心中的麻醉成分。如果受伤断手断脚，也不用太担心，章鱼有再生的能力，所以我们在市场上见到的章鱼大都是完整无缺。然而在海里，虽然它是很少天敌，但当它找不到食物的时候，它就会有自食行为。然而再生本身需要消耗能量，不可能无限循环，或许最终这一行为导致了自身的死亡。灯塔水母，灯塔水母具有越活越年轻、无性生殖与自体修复等特异功能。就算它身体撕裂出一个洞，仍会自动愈合，出血早阶段组织仍会完美再生。它拥有非常再生能力，说不定还是不死身。它几乎跟英雄死侍拥有的超能力一样。此外，它更能像 X 战警里的分身人一样大量复制。水熊虫，什么是地球最强的生物呢？答案当然并不是小强，反而是一种名为水熊虫的微细生物。水熊虫体型极小，最小只有50微米，而最大的只有1.4毫米，必须用显微镜才能看清。身体表层覆盖着一层水膜，该水膜用于避免身体干燥，同时可呼吸水膜中的氧气。水熊是地球上一只生命力最强的生物，可以在没有防护措施的条件下，在外太空生存，在喜马拉雅山脉、温泉、南极和深海都能生存。此外，它甚至也不畏惧强烈太阳风暴和辐射，因此它获得最强不死生物的称号。